汕头市新天地农业有限公司，位于广东省汕头市澄海区，坐拥潮汕平原与韩江流域，临近北回归线，是全国种子行业最为集中的县区之一。公司以引进国外良种、推广国内优品的经营理念，把传统种业与电商经济相结合，形成了以南瓜、苦瓜、荠菜、辣椒、番茄等为主的产品线，其中南瓜品种较为突出，在各大展会上广受好评，包括市场上常见的贝贝南瓜、香芋南瓜、贵族南瓜、新西兰南瓜等，也有独具特色的奶油南瓜、人参果小蜜粉、金蛋南瓜等。欢迎行业同仁莅临品鉴和指导。